欢迎收听 Bella News 儿童故事集。喜欢的朋友，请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我们的不定期更新。琪琪与露露的奇幻冒险第4季第4集，微笑森林的孩子。昨天，在影子谷，黑暗再次苏醒。影子大师一个人撑住了整个山谷，直到快要撑不住的时候，风居女神赶到了。但在世界的另一个地方，一个不一样的力量正在发生。那是一片没有沙子的地方，微笑森林。阳光会从树叶之间洒下来，风会轻轻穿过枝叶。这里的空气轻轻的，不像其他地方那么沉重。但今天有一点不一样，叶子开始微微颤动，不是因为风，而是因为黑暗的力量。树影慢慢变深，地面出现不自然的阴影。就在这时，一群孩子跑了出来，他们没有害怕，反而抬头看着天空。其中一个孩子问：“他又来了吗？”另一个孩子点点头：“不过我们也在。”忽然，一道小小的光在空中闪了一下，小精灵露碧出现了，它的翅膀像微光一样闪动。它轻声问：“大家准备好了吗？”孩子们一起点头。黑暗的力量开始靠近，不是像影子谷那样猛烈，但持续不断地靠近。孩子们没有逃，没有躲，只是紧紧站在一起。露碧轻轻举起手，孩子们跟着露碧的手势开始唱歌，不是很大声，也不是很完美，但大家都唱得很真。忽然，第一道光出现在一个孩子的手心，然后是第2个、第3个。那些光慢慢连在一起，像一条温婉的线，围绕着大家。Keeps all our secrets tucked inside. The brook that hums a gentle tune glows silver bright beneath the moon. Oh, whispering pines and emerald streams, we dwell within your endless dreams. The moonlight dances through the leaves, a home of wonder we believe.
暗的力量停住了，不是被打败，而是无法前进。忽然，风从森林边缘吹进来，影子从另一侧延伸。风之女神、影子大师一起出现。影子大师停下来，他看着孩子们，看着那一点一点的光，他低声说：“这不是力量。”风之女神轻声说：“这是他们的相信，不是因为不害怕，而是他们还愿意相信一种来自于相信的力量。黑暗的力量没有消失，但开始变得比较慢，比较薄了。”陆碧转过来，看着风之女神，她说：“我们不知道怎么打败她，但我们知道不能让她变得更强。”孩子们的歌声没有停，微笑森林的光没有变大，但也没有消失。影子大师看着远方，他说：“原来不是所有地方都变成了沙漠。孩子们，有些力量不是来自于强大的能力，而是来自于当你在害怕的时候还愿意相信。微笑森林不是因为没有黑暗，而是因为有人一直没有放弃光。下一次旅程将再次开始，所有人都将前往同一个地方。第4季第5集，前往最后的之地，敬请期待。晚安。